美国总统唐纳德·特朗普27日要求俄罗斯从委内瑞拉撤出部队，否则美方不排除任何选项。俄罗斯外交部回应，美方应首先兑现从叙利亚撤军的承诺。美方撤军。特朗普当天在白宫椭圆办公室与委内瑞拉反对派要员、国民议会主席胡安·瓜伊多的妻子法维亚纳·罗萨莱斯会面，期间要求俄罗斯军事人员撤出委内瑞拉，俄罗斯必须离开。俄罗斯空军两架大型飞机搭载人员和装备23日抵达委内瑞拉首都加拉加斯。按照委内瑞拉独立记者哈维尔·马约尔卡的说法，俄方官兵大约100人，由俄军总参谋部动员局局长瓦西里·通科什库罗夫带领。一名不愿公开姓名的委内瑞拉官员当时告诉美联社记者，俄军飞机抵达加拉加斯是双方正在落实的军事合作一部分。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玛利亚·扎哈罗娃26日声明，俄方在委军事人员严格遵守委内瑞拉宪法和双方军事合作协议，俄方向委派遣军事人员无需征得委内瑞拉反对派掌控的国民议会同意。记者问特朗普如何迫使俄罗斯军人离开委内瑞拉，他回答，不排除任何选项。俄方，你撤了吗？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27日回击美方言论，说美方应首先兑现去年12月所做承诺，从叙利亚撤出美国军队。他说，特朗普一个月前还声称美国要从叙利亚撤军，我建议美国在决定别国命运前需要先履行对国际社会的承诺。美国在叙利亚部署大约2000名军人，特朗普去年12月宣布撤军决定，面对国内和国际盟友的反对和忧虑，特朗普随后多次重申撤军决心，只是至今没有发布撤军时间表。美联社援引扎哈罗娃的话报道，许多人把美国向叙利亚派兵比作一头大象进入瓷器店，尽管体型庞大，动作十分小心合理，只是在他看来，美国在国际舞台上的形象更像一名闯入法国卢浮宫博物馆的牛仔。委内瑞拉总统尼古拉斯·马杜罗去年5月赢得连任，今年1月开始第二届任期。瓜伊多不承认马杜罗连任资格，1月23日自行宣布就任临时总统，得到美国、欧洲和拉丁美洲多个国家承认。国际社会呼吁以外交和政治手段和平化解委内瑞拉政治危机。王义军，新华社专特稿，环球网军事2月14日报道，关于俄罗斯菲林视觉光学干扰武器的一些细节已经公布。这款装备可以使敌人失明，并使他们产生幻觉。据俄罗斯红星周刊2月13日报道，菲林视觉光学干扰系统已经装备俄罗斯海军。菲林系统已被安装在戈尔什科夫苏联海军元帅号航母和卡萨顿舰队海军上将号护卫舰上。该系统还会被安装在目前在造的两艘巡洋舰上。菲林视觉光学干扰站能在夜间和黄昏时分压制光学和光电监视频道。这样的效果将出现在用于对抗水面舰艇和船只的近战武器瞄准具上。此外，该设备会使夜视设备和激光测距离的操作变得困难，这都要归功于光辐射亮度的波动，能导致敌人的视觉器官功能暂时紊乱甚至失明。飞林可在10至15度的扇须内影响到500至700米距离内的敌人。在有志愿者参加的测试中发现，飞林可以对敌人的视觉神经系统产生影响，并使其迷失方向。受到飞林影响的志愿者无法看到目标并进行瞄准射击。此外，
大约 20% 的参加测试的志愿者称，存在浮动光点形式的致幻因素，这种感觉类似于闪光手榴弹造成的后果。At Survey the Dead Pulse, 7500 on the 31, 原标题，陆军高级指挥学校法国军事学府中的埃菲尔铁塔，法国陆军高级指挥学校，坐落在巴黎著名的古建筑群军事学院大院内，是法国培训陆军高级指挥和参谋军官的军事学府。法国陆军高级指挥学校的创建可追溯到一个多世纪以前，1876年2月，为了培训法国军官的指挥才能，时任法国国防大臣德西塞将军颁布命令，决定组建一所高等军事学校，设立特别军事课程，并任命甘迪尔将军为首任校长。历史上，法国陆军高级指挥学校为法军输送了大批军事人才，法国著名的元帅伏羲、朱安、塔西尼等都毕业于此。伏羲还曾在学校担任过军事战略和战术教官。伏羲担任教官期间，主要讲授军事历史和战略战术，推崇攻势作战和心理战，认为精神因素在战争中具有决定性作用。伏羲军事理论的核心是进攻学说，他认为进攻是作战的最高原则，是获得胜利的唯一途径，即使濒于失败也不要放弃进攻。他指出，克敌制胜的意志是胜利的首要条件，一场胜仗就是一次绝不服输的战斗。除对胜利意志的重视外，作为教官的伏羲还极为注重学员思考能力的培养。伏羲认为，学员要根据不断变化的情况随机应变，而不应事先制定一份万无一失的作战时间表。他曾对学员提出，操点条令在操练时却是再好不过的，但在危急关头就没有多大用处，你们必须学会思索。伏羲的这些主张和原则，对学校英勇战斗、绝不服输军事精神的形成和塑造发挥了重要作用，更对学校随后的发展产生了深远影响。如今，法国陆军高级指挥学校每年招生名额100人左右，招生对象一般为少校军官，也有少量中校和个别上尉军官。学员入学都需要经过严格的统一考试，学校还接收外国高级军官入校深造。该校已为多个国家的陆军培养了上千名高级军官。其实，早在1884年，学校便开始接收外国学员。正如法国陆军元帅勒克莱尔曾说，这所陆军指挥学校犹如举世闻名的埃菲尔铁塔，享誉欧洲乃至世界。法国陆军高级指挥学校制定有严格的教学计划，课程内容主要包括一般教育、作战教育、体育活动、外语学习和参观访问五个部分。其中，法军非常重视军官的外语学习，把掌握外语作为考核干部能力的一个重要方面。学校设有英语、德语、俄语和阿拉伯语等外语课，学员可任选一门进行学习。此外，学校还重视培养和锻炼学员的语言表达能力，并将其作为衡量学员组织领导和指挥能力的一个重要方面。如教官经常组织学员就某一个重大国际事件开展讨论，要求学员积极发言，并提倡学员发表新观点、新见解。在每门课程考核时，学员必须就本课程中的某一个问题发表一次演讲。同时，教官利用现代化的视听工具记录学员发言情况。有时，教官采取记者采访的形式，由学员即席回答记者的提问，这使学员能够灵活应对各种场面，更为学员今后担负重大责任打下基础。张文文，原标题，军机故意释放薄条掩盖机密，
神秘雷达信号在美引发猜测。英国《每日快报》网站1月19日发表了奥利史密斯的题为《美军在隐瞒什么》对神秘雷达信号的官方解释站不住脚的报道。当人们怀疑美国军方与在该国五个不同州同日探测到的神秘雷达信号有关之际，美军仍未对这些信号做出解释。报道称，2018年12月12日，美国伊利诺伊州、肯塔基州、印第安纳州、佛罗里达州和缅因州的雷达探测器上分别出现雷达斑点。当时，这的雷斑让美国的火，尽管当时天气晴朗平稳，但这些斑点显示有猛烈风暴。美国军方的官方回应试图澄清肯塔基州、印第安纳州和伊利诺伊州上空的斑点。